快点熄火，油喷出来了。今天我要去上门修车，就是前面那户人家，应该就是这个黄色的车。车主说钥匙放到这里的。听这个声音我就知道是哪里坏了。我先不给你们说，让你们猜。这么小的车居然是4缸发动机，这个空气滤芯像是被烧焦了一样。先放在地上，把遮阳棚打开。今天太阳还是挺大的。其实像这种情况啊，就是正时皮带断了，马上你们就能看到了。哎，这皮带好的呀！现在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了。把高压线插上，我再去发动一下。发动机会响，但是凸轮轴不会转。这种问题我也没有遇到过。把轮胎拆掉看一下。这轮胎好紧。好，累死我了。用先令你把发动机顶起来，然后把大灯拆掉。这个还真有点像熊猫。现在宽敞多了。现在把机脚拆掉。皮带有点松，但是也没有断呀。今天教你们一个方法，如何拆会转的皮带轮。用一把扳手穿在皮带里，像这样卡住，然后再拆皮带轮上面的螺丝，这样皮带轮一点都不会转。螺丝拆掉，皮带轮拿不出来。把发动机顶高一点点，这样就可以拿出来了。轻松拆掉一个皮带轮，现在拆空调皮带。哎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这个车坏了，我在修车。哦，没事，你修吧，这个是我小侄女的车。师傅，你后面轮胎没气了呀？还真的没气了。现在轮胎没气了，钢圈压着轮胎，再继续开的话，轮胎一圈就会严重磨损。那怎么办？要不我先给你打点气，你有时间了再开去补胎。那可以啊。还好你今天碰到我。气压设置到2.3公斤，然后开始打气。压力到2.3公斤会自动停止。气压打满了。你这个打气泵不用插电的吗？这个是充电的，用起来比较方便。这个东西挺实用的，在哪里买的呀？这个打气泵可以给摩托车、自行车、篮球打气，还可以给手机充电，前面还有手电。拜拜。现在继续开始干活，把皮带拿出来，把发动机放低一点，把曲轴皮带盘露出来。这个螺丝有点紧，只能铤而走险，用胶带把扳手绑住，然后启动马达，这样螺丝就松掉了。然后把正时壳子拿掉，这个东西拿掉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哦，我知道是什么原因了，就是这个皮带的齿打掉了。我现在去发动，让你们也看一下。你们看懂了吗？这个皮带直接就可以拿掉了。这个车10多年了，从来没有换过正时皮带，所以这个齿就打坏掉了。小兰，我来了，皮带给你。现在开始装正时皮带，装的时候这个箭头要朝右，凸轮轴的记号在这里，这个圆点对着这个缺口，你把上面皮带拉紧。好了，进去了。那我去发动一下，你小心一点啊。快点熄火，油喷出来了。哎呀，喷出来好多油啊，赶紧给它擦掉。然后我们2个一起给它把皮带装上，装好就可以问车主要钱了。给他把这个可爱的大灯装上。先把车打着往后倒一点，然后把地上的机油擦干净。喂，师傅，你那个车我帮你修好了，你那个钱怎么给我呀？我挂档的地方有一颗金瓜子，你看到了吗？我看到了，这个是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这个差不多有2克呢。好吧，那应该够了。排气管冒好大的烟，这个车是我舅舅的，你们想不想知道哪里坏了？你们过来看，这个发动机很抖，只要把抖动的问题修好了，排气管就不会冒这么大的烟了。发动机一共有4个缸，只要有其中1个缸不工作的话，发动机就会抖动。这里有4个喷油嘴，现在拔掉一个就相当于少一个气缸工作。先拔第4缸，反应不是很大，把它插回去。现在拔的这个是第3缸，反应很明显。现在拔第2缸，反应也很大。
现在拔第一缸，拔掉之后几乎没有什么反应。刚刚拔了一下，1缸和4缸基本上没有什么反应。像这种情况一般都是由高压线、火花塞、喷油嘴、气缸压力造成的。这个就是高压线，现在把4个高压线拔掉。我先检查火花塞，这个是1缸的火花塞，头上全是黑的，说明燃烧不好。它这个地方是黄色的，说明火花塞漏气。这个是2缸，燃烧挺好的，就是间隙有点大。3缸燃烧也挺好的，第4缸燃烧也不是很好。刚刚我判断的是1缸和4缸不工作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1缸和4缸会不会点火，帮忙发动一下。刚刚就是这个火花塞不点火，2缸和3缸点火明显。这个火花塞很有可能是里面的电阻坏了，给它换一个新的。现在把这个新的装上去，看一下它会不会点火。再发动一下，现在1缸也会点火了。一般来我们这里修车的车主，我都会推荐他使用这一款半球的双液晶火花塞，因为这一款火花塞点火效果好，而且还非常耐用。像它原车的火花塞都是裂合金的，这种材质的熔点是1270度，所以这种火花塞不耐用，2万公里就需要更换。但是这种双液晶火花塞就可以用10万公里，因为这个地方上下都是液晶的，所以非常耐用。这种液晶火花塞的熔点是2454度，所以它这个针才敢做这么细。这个针越细的话，点火就越集中，这样汽油就更容易被点燃，不容易产生积碳。所以用这种火花塞，发动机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跟客服说明自己的车是什么车，是哪一年的，多少排量，因为不同的车火花塞都是不一样的。你们买回去之后可以先放着，等车要保养的时候开去修理店让它一起换。现在我把这4颗火花塞都换成双液晶的，看一下排气管还会不会冒烟。可以了，我再去发动一下。现在发动机不抖了，现在排气管也不冒烟了。小兰，你起床了吗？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姐夫的驾证拿到了，但是他倒车的技术一点都不行，昨天差点撞到人了。他的车没有雷达吗？没有，我就是想让你帮他装一个。姐，你先别上来，我还没有起床，我先把衣服穿好。今天就穿这个衣服吧。雷达我都买好了，你装一下多少钱？我不敢收你的钱，我怕妈妈骂我。走，下去吧，我看看你买的雷达是什么样的。你看看吧，买了700多块钱，不知道好不好。有8个雷达，一个摄像头，一个开孔器，这个还不错哦。那赶紧装吧。先用胶带拉一条直线，确定雷达的位置，然后把保险杠拆下来。下雨了，我们拿到里面去。用笔做一个记号。然后用电钻先打一个小孔，把纸胶带撕掉。现在使用开孔器，把螺帽扭上，然后用扳手扭紧，这样1个孔就开好了。现在开第2个，这个也开好了。第3个、第4个，现在开始装雷达。这个是后雷达，这个是前雷达。把这个线捋一下，看看够不够长。这么长肯定够了。把雷达的插头插上，雷达都是一样的，但是安装的位置不一样。这2个右就是最右边的，然后把双面胶撕掉，直接粘在保险杠里面。这个是右中，装右边第2个。这个是左中，就是左边的第2个。最后一个左。现在4个都装好了，现在把它装到车上去，把线从这里穿进来。现在后面的雷达已经装好了，然后把雷达线从这里拉出来，把这个线埋在这个下面，然后把这根线接到这个显示器里面，这个壳子拿掉，把2颗螺丝拆掉，然后导航就可以拿出来了。你把这个拆了，4S 店还会不会质保呀？这个不影响的。昨天你姐夫把车开到4S 店去保养，4S 店让他清洗节气门，要200块钱。那他清洗了吗？没有，节气门有必要清洗吗？如果脏了的话就需要清洗。那我也不知道它有没有脏呀。你可以买一个像我这样的车主版万智宝电脑，它不仅可以检测节气门，还可以检测发动机所有的故障。把它插在车上就可以自动连接手机，行驶起来可以看到平均油耗和行驶距离。如果发动机有问题的话，点这里就可以检测。开始扫描，现在正在检测中。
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没有故障。那节气门是在哪里检测的呀？在这个地方点进去就可以看到节气门检测了。检测节气门一定要把车发动起来，水温达到80度以上，5秒钟就可以出结果。检测出来是绿色的，说明节气门很干净，可以不用清洗。小南，你这个东西功能好多呀！这个还可以测试100公里的转接头，就不会破坏原车的线路。雷达后面的线插这里，后前面还没有安装。这个是接前摄像头的，现在开始装前面的雷达，也是先把保险杠拆下来。这次就凭感觉打4个孔，这个地方转出来是白色的，是因为它做过油漆，刮过腻子，然后用开孔器开孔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还好没事儿，直接粘在保险杠里面。摄像头先扎起来，因为还不确定安装位置。现在把保险杠装上，然后把这个线从这里穿进去，需要绑一根铁丝，这样穿起来的话更轻松。然后先把铁丝穿进去。现在把前面的雷达线插上，前摄像头插上，然后把导航塞进去。现在发动。姐，你坐进来挂一个前进档。好啦，能看到我吗？能看到，你头是反的。现在把摄像头固定在这里。我现在在中间吗？在中间。这个雷达会不会响？会响。这个呢？这个也会响。这个也响。这个都是好的。你再挂倒档看一下后面。后面有条狗啊。阿黄，走开，走开，过来，走，来，过来，走，走，过来。